许多民众排队上公车，基隆公车乘客相当多，不论上班族或是居民，很多人都是依赖公车通勤。不过在8月17日，基隆302路线公车出现车门掉落的情形，边开车门边掉，吓到了车上乘客。车门掉是蛮夸张的，可能要控制那个上车的人数吧，因为听说是人数太多爆满。其他乘客表示，就算是人数太多，把门挤到掉下来也相当夸张。公车维修人员说明，这批公车并非旧车，是车门内培林松脱，影响到接触面积的摩擦，导致车门掉落。驾驶一级保养的时候，开关车门的时候会晃动车门加以检视。基隆县府公车处表示，当时车门掉落，公车马上停驶，并且由后面的班次接驳车上乘客到目的地，将会持续检修其他公车车辆，避免类似情形再度发生。东新闻吕国宝基隆报道。